挑战把日本路边摊关东煮全点一遍。在日本，天一冷就馋着一口热腾腾的关东煮，直接开车奔到了这一家既好吃又便宜的，有的一串只有一块多，那不得把所有的种类都带回去尝尝。然后我们就每一种都点了两个。看来下次我得带个更大的锅过来，整整三大袋子加起来才3000多块，这要是在便利店7000-8000打不住。把它们放在锅里稍微一煮就可以开吃啦。先来一个最爱的大福，没想到这个里边包的竟然是寿喜烧，一口咬下去，香甜的肉汁和高汤瞬间在口中漫开，这味道绝了。带脆骨的肉泥棒，爆汁的脆皮肠鱼糕卷，甜的油香油香的年糕大福，再来一个，第一次吃到包烧麦的鱼饼，意外的很合很配儿。小孩子钟爱的暖炉刀，妈 Q 弹的玉洁，香甜的玉米，再来一个新买摊着的油豆腐，竹轮包着毛豆的鱼饼，吃得太饱了，可是嘴还犯馋。亲爱的，你帮我把胃药拿过来好吧？用哪种？拿过来吧。都拿过来。嗯。咋了？吃多了？嗯嗯。好，继续。吃啊。口感像面筋一样的鱼卷。豆腐饼像棉花糖一样入口即化的鱼糕，每一样都好好吃，感觉自己还是买少了，下次每样得来上三个。